发现自己的一个碎片。当我们面对大自然的广袤，面对星空，你面对沙漠的时候，别人比你自己好的东西的时候，相对又会出现一种比较的感觉。怎么说呢？任务一样，就特意去装个谦卑。你可以谦卑，也可以狂。为什么这么狂？老师这么突然间喊我，有一种被叫上来要回答问题的感觉。